嗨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们现在在巴厘岛 Maya Sanur， 然后今天想要带大家看看这间饭店，我个人非常的喜欢，跟一般那种连锁的大型度假村有点不太一样。我觉得它每个角落呢的设计都很有质感，带你们看看。带大家回顾一下我们刚抵达 Maya Sanur 的状况。把行李放在一楼接待处之后呢，我们就沿着这个斜坡往上走到 check in 的地方。大厅整体来说呢是偏比较艺术感的设计，看起来还蛮宽阔的，但是有一点点暗。当然不能少的就是迎宾饮料了。带大家看看我们的房间。我们这个呢，它不是 villa， 但是它可以直接通到泳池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一开始选它的原因。带你们出来看看，打不开。是往旁边滑的。一打开就感觉到那个巴厘岛的气温了。这个跟那一个都是我们的。现在都没有什么人在泳池里。好，带你们来看看房间。床呢？不错，软硬适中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些插头什么的，我想我晚上应该就是会坐在这边剪片吧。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 mini bar， 里面有一些就是饮料什么的，然后有白酒、红酒，然后一些汽水，还有这个应该是啤酒，然后上面有水。OK， 然后这个是呢，很多巴厘岛的或者是那种度假村，它都会给，就是一个袋子，你可以在就是饭店里面做使用。然后拖鞋呢也在这边，拖鞋的袋子还蛮可爱的。拖鞋就，我觉得拖鞋有一点偏烂哎，就是毛巾布的那一种。然后有两个浴袍、保险柜，然后一些吹风机，然后脏衣袋。这里是熨斗，然后放行李的那个跟熨马。浴室它有两个洗脸台，所以它分开的，早上不会打架。虽然我没有要赶上班，浴室跟房间中间有个帘子，就是如果你想要洗澡有点隐秘性的话，就可以降下来。那它刚刚是降下来的，我现在打开给你们看。打开就是这样子的感觉，我觉得打开整个房间看起来是比较棒，因为那个空间就感觉比较宽阔一点，然后穿透感不错。这也是淋浴间，就没什么特别的。饭店里面的盥洗用品全部都是统一的瓶子装的，虽然瓶子我觉得很漂亮，但是内容物其实我觉得有点烂。然后这边是浴缸，它是圆形的，还蛮大的。我觉得这个放水应该要放蛮久，如果想要泡澡，应该要提早先泡。就是洗发精、润发乳，然后沐浴乳跟浴盐，泡澡的话可以用。然后旁边就是很巴厘岛风味的装饰，我觉得也蛮像那个金门。然后这里就是厕所，非常的普通，没什么好讲的。这大概就是我们房间啦。其实整体的风格我还蛮喜欢的。如果大家有要来巴厘岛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这一间，因为这一间是在萨努尔，就是比较早期开发的地方。那因为现在大家可能讲到巴厘岛都只会想到什么金巴兰啊、水明漾啊，就是这几个地方现在是比较热闹一点，然后但也有一点点就是过度开发的感觉，所以如果喜欢比较宁静一点也可以来这一区。这就是我们的房间咯。除了灯罩跟镜子旁边的花纹我不太喜欢以外，其他家具的样式呢都是我很喜欢的风格，整体来说非常满意。饭店的迎宾水果出现了特别的东西，就是这个蛇皮果。会叫蛇皮果呢，顾名思义就是它外面的鳞片很像蛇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，喜不喜欢呢？
虽然占地不是非常大，但是麦亚萨诺呢，该有的通通都有。游泳池呢是可以看到海的，除了这个，其他还有好几个比较小型的游泳池。做 SPA 的地方呢，感觉也很舒服，不需要准备任何东西，早上都有免费的瑜伽课可以上。健身房虽然不大，但是器材呢还算 OK 咯。刚刚不小心睡了一个小时在外面的那个沙发上，因为实在太舒服了，虽然有一点虫在那边就是爬来爬去，有点痒痒的，可是我还是忍不住睡着了。结果醒来天都黑了，我们现在要出去吃晚餐。某一天早上，我们起了个非常大早，到饭店的沙滩要去看日出。以下全部都是原因重现。早上的沙滩就这么安静。这间饭店呢，有两个地方可以吃早餐，一个就是我们即将前往是以 buffet 的形式的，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在饭店的最外围有另外一间叫 Grace 的餐厅，那一间呢，就是用点餐的。早餐的表现还不错，口味算是都蛮好吃的，除了果汁不太 OK， 其他都很棒，而且环境真的很舒服。这间饭店呢，有两个地方可以吃早餐，一个就是早上在那个海边的可以吃 buffet， 那如果超过10:30睡得比较晚的话，就可以来这里另外一个餐厅，就是用点餐的方式。坐在路边吃早餐，一边吃一边看看萨诺的街道。吃完以后，我们就要离开萨诺，跟饭店的人员说拜拜之后呢，我们就上路咯。好，以上就是玛雅萨诺的介绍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拜托请按赞。有什么心得呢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，下周见啦，拜拜。